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林海洋。2023年的总统大选有超级内幕了，列解国民党主谋凶手还是另有其人呢？到底哪一个呢？第三个、第四者呢？好，这些人搞来搞去就是把国民党分裂了。我们来看一下。好，第一个呢，侯友宜呢，这个选情的恩怨知多少啊？愤怒鸟不止一只啊，是一卡车呢。好，我们都知道呢，其实韩国瑜当时选总统时，他真的是在吼吼做台籍嘛，他根本就是高傲心态，站都不站台，大家都不要忘记了，大家不要忘记了，再提醒大家一次哈，我看到他这样子的一个哈态势哈，我真的觉得实在是哈，甘有人性吗？有人性吗？真的，他当时呢选新北市市长的时候，谁帮他站台？韩国瑜啊，这个人。我都觉得他的人性是不足的哈，真的，我不管怎么样的话哈，怎么会这样子呢？他怎么样变成呢新北市的市长？大家千万不要忘记，韩国瑜夹势而威的时候呢，怎么样帮他站台？为什么韩国瑜选总统，他瞧不起人家呢？难不成你当时的最高票当选在新北市，韩国瑜没有功劳吗？不止功劳，还有苦劳啊！好，所以呢，愤怒鸟是一大批。我跟你讲，韩粉就是愤怒鸟。那接下来呢，一卡车呢，还不止这样子。更可怕的是，连郭粉一卡车一卡车，真的，连国民党的内部里面都是有一大堆的愤怒鸟。你想想看啊，侯友宜何德何能啊？我们继续看。好，吼吼做代志，不如吼吼先做人啊。做事很容易，它是固定的，对，事因人而变化，人不会因事而设事啊，对不对？人会因事而设事啦，一定的啦。所以呢，你想好好先做人吧，这个没有好好做人，你怎么好好做事呢？这个大事情呢，酸中痛不是一般人呢，还有一个天命哎、欸、啊，如果没有那个天命呢，你选得上吗？好。所以呢，他忽略了言语的力量，也太轻忽了，道歉都没有诚意的感觉呢。啊，真歹势，啥子真歹势？真歹势，我常常在讲啊，吼，我对小编也会讲真歹势。我若做唔对代志，我咪讲真歹势，对不对？啊，真歹势，靠我来呀！哼，真歹势，啊，未给你，啊，真歹势，哦，未给你讲你无用，哦，我不应该跟你讲这个代志，不是，像这真歹势，哦。啊，海伊酸袂调，你来个讲海伊酸袂调嘛？你都爱海，你来讲海伊酸袂调，我讲一点海伊酸袂调。这他讲话的语言怎么会这个样子呢？我看不下去。来，我请问大家，你要道歉，还要再讲别人选不上吗？真的，他不知道语言的力量有多强大吗？就要诋毁别人才是彰显他很了不起吗？笑死人！你们可以在下方留言，看了就很气，真的。好，韩粉呢，郭粉呢，哦，对侯友宜的态度呢，情绪化呢，已不可情绪激化，已不可收。是的，大家情绪激化，我看到他道歉的那个态度啊，我都会很激化。我讲句真的，我觉得韩国瑜呢，他是有大度量的人。郭台铭呢，到现在口不出恶言。看到了没有？他被国民党搞了这一招，他还口不出恶言。柏林的时候呢，他去了哪里？他519带着他的家小去了。517之后，他沉潜了两天。然后呢，519之后呢，他带着他的妻小呢去了日本度假，两天就回来。这真的是度假，是在避风头吧？人家口不出恶言，你怎么连开口讲话都会讲成这个样子呢？你不知道是情绪激化，人家已经都抓狂了吗？这侯友宜真的是哦，好好做人吧，先把人先学会做人再做事。真的，你连做人的基本都不懂的话，你还做什么大事呢？你看哦，我们讲蔡英文就好，大家骂翻他骂死他的时候，他有没有出来？哦，这不是我的不对，哦，这种别人的不对啊，就算他讲别人的不是。他也不是自己出来这样乱讲话吧，对不对？所以为什么你看他的地格齁，不是他的地格齁，这样方正齁，那你地格方正人是怎么样呢？侯友宜地格也方正齁，你在走老运你还不知道，
那你为什么不好好学学人家的政治文化呢？为什么人家可以垂帘听政呢？对不对？一定有智慧嘛，有智谋嘛，这哪里是一般般的人呢？是不是？你学不会你就不要出来选总统啊，搞得乌烟瘴气的，真的是。好，是傲慢的心态，让他在言语及态度上让人非常的失望，真的很傲慢的心态。你最大吗？全天下就有你最大吗？我觉得真的太小看别人不太好。这样的一个情况呢，就算呢朱立伦跟你是骂级，朱立伦你跟他爸爸是一个好像世交一样，但基本上呢你是因为交情才提名你，如果没有交情会提名你吗？好，我们继续看。黄建庭一开口就吃了臭咸鱼的味道，令人作呕。他不讲话还好，讲话会令人生气。什么立法院院长啊，他应该排，他答应排不分区第一名的立委，人家有这样说吗？那一定是有一个人说谎嘛。如果你讲的是事实，你敢跟郭台铭对质吗？对不对？好，我觉得呢，不应该在这个时候还要挑衅啊，这个叫挑衅。你没有哦，那给他当立法院院长就这么了不起？总共38席啊，能当吗？现在人家执政党有100多席啊，怎么当啊？笑死人，好不好？你是不会讲话哦，也就不要讲了，对不对？你能选得，他能选得上吗？你立委能够选得上超过民进党吗？天大的笑话，好不好？你们再加油吧，真的，国民党自己要，国民党这些立委自己要想办法的哈，不要自取灭亡，我们要自己谋生去了，真的。但是不要啊，为了要谋生就靠什么柯文哲啦，又去靠谁啦，真的不应该这样子啦。那我觉得呢，就是说国民党的立委自己要硬，翅膀要硬起来。不要呢再继续这样下去。你立委呢如果是翅膀不硬起来的话，将来你在国会里面你也是少数啊，你怎么样去当立法院的龙头呢？你给他行政院院长做还差不多吧？你讲这种话，你黄建庭到底有没有脑筋啊？你们在下方留言啊，我讲国民党就是这被这些人害死了。接下来郭台铭反击了，他没有说要当立院龙头老大，不分区立委绝不是他，凭他当立院龙头老大，行政院院长都委屈他了，真的。好，我们继续看。不过郭台铭这一招他实在是有失算，被朱立伦这样一呼隆一呼隆呼隆到后面他真的是也抓狂了吧。上一次呢他跟韩国瑜说啊，让我做一届就好，还是几年就好。那韩国瑜当时呢也因为被提名了，因为他声气势如虹。那现在呢，那时候的气势是两个人而已啊，一个是蔡小英啊，一个蔡英文啊，一个韩国瑜啊，没有其他第三人选啊。那现在是三卡都三卡都还有一个什么民众党的柯文哲嘞。那你侯友宜永远都敬陪末座你的民调永远起不来耶。找了金小刀，金小刀生锈，他说了，我上次做了一篇节目说金小刀的刀可能生锈了10多年下来，他就在电视媒体说我这个金小刀呢即便是生锈的如果要捅人的时候呢杀伤力更大。说不定是真的。因为生锈的刀要捅得下去啦讲句真的。现在我们不能讲捅人这件事情老师阿弥陀佛。我佛慈悲不能捅人来我们来看。每次朱立伦呢当国民党党主席总是搅乱一池粪坑呢真恐怖。要用这样的秘书长。加上呢侯友宜跟他爸爸密切关系，跟他密切关系，对不对？好啦，我讲句难听点，这一出戏已经演不下去了啦。如果国民党继续这样搞下去的话呢那就分裂吧。我看很多人要退党。而且呢现在很多人并不服朱立伦跟侯友宜为什么？你们看就知道了。为什么不服他们两个人呢？因为呢，私心取向嘛，
我讲那个文曲化科五十年次的1961年的朱立伦怎么样？辛丑年，辛巨门化禄，讲话都很好听。太阳化权，掌握了天底下的权力不得了。太阳哦，太阳就是呢喜欢化权，掌握了国民党的资源以后不得了。来文曲化科，表面功夫做一流。文昌化忌，满肚子鬼。我最讨厌这种人，我身旁只要有这种人，我都避他远远，连话都懒得讲。吃太多亏了，就是这样子，表面跟你弯腰啦、鞠躬啦、哈腰啦，然后呢，啊，腰可以弯九十度啦，到我办公室走出去，腰还可以跟我弯九十度，在背后捅我。男女都一样啊，在背后讲坏话，啊，又没什么了不起。对我是没什么了不起。我告诉你，这种最可怕。我这碰过好几个都是这样，我的很多朋友也都吃这样的亏，所以呢，我不喜欢人前一套，人后又一套，这个就是人前一套，人后又一套的朱立伦。好，那屏东县长周典玉呢？周典论呢？邀请了部分中常委呢，在7月10号在台北天成饭店参叙呢。那当然呢，也有台北市议员呢许宏庭跟他的女儿呢，哈，这个周慕容。至于呢，中常委沈智慧呢，以及郭正勤呢，在简短受访后就匆匆离去，是要讨论什么呢？好，不管怎么样的话呢，他绝对不是侯友宜派，也不是朱立伦派。我相信呢，这些人其实基本上内心是很反感的，对于呢国民党这一次的选举的一个模式哈，大家是非常反感的，因为没有透明化，没有公开化，而党主席一人说了算。这是什么党？一党独大啊？不，好像是哈、唯我独尊，对不对？那不要说人家垂帘听政啊，那你自己呢？还不是一个模子，还不是一个样子？你有民主吗？没有啊，对不对？完全没有民主的做法，你说了算呢、啊？来，传国民党呢，挺郭派呢？中常委呢原定呢7月10日聚餐讨论呢如何发动换候，但一消息呢曝光时就取消。中常委沈智慧受访表示呢，啊，参叙没有要讨论换候，啊，而是要化解呢非绿支持者的焦虑。日前呢开出呢换候的第一枪的蓝委呢郑丽文呢，恐成第一个呢祭旗的对象，是他被国民党开除了。我们再另外做节目吧。好，我们想。其实我对郑丽文是有点熟悉的哈，年轻的时候呢，他是在民进党的。那当时在民进党，后来呢，他到了国民党以后呢，当然他的言论也很犀利哈，非常的犀利。那他是不是真性情呢？我觉得他有点真性情哈。我跟他相处的一个方式，我觉得他有真性情。那谈过几次话，我大概觉得这个女孩子是有真性情的。那后来呢，他可能看不惯民进党的做法，他就到国民党来。那不晓得什么原因哈，枝枝节节，现在呢又被国民党呢朱立伦给踢出去了。啊，就是党内不能有异样的声音吗？不能有异样的声音吗？是，现在哪有民主呢？我刚才讲过，朱立伦呢，是不是也学了民进党的党主席、前党主席一样？好，我们继续看。所以呢，金溥聪呢，入阵呢，侯阵营刚开始没有沸沸扬扬，但是呢，我觉得他在这个金小刀在这个党团里面呢，他能够做到是什么程度？好，我们可以看到侯友宜呢，哈，改弦换预测，改弦预测呢，一定有受到金小刀的哈一个加持。这金小刀的加持是什么呢？九二共识，对不对？还有呢，包括我上次讲的那个核电重启的问题。哦，台湾现在真的缺电很严重，最近这几天呢、南部都在缺电、非常严重，因为、这个电力不够嘛，就爆表了嘛，热成这个样子，大家快死掉了吧，对不对？有人热死了，所以呢，热衰竭的人很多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他真的能够对侯阵营帮助多大呢？但是呢，他进驻以后呢，我想金小刀呢，这个刀是不是真的生效了，还是呢，这个刀呢还没有出鞘呢。好，我们继续看哈。
那对于呢金辅聪的付出呢，柯文哲不敢大意，毕竟他是一个操盘手。那这个操盘手呢，基本上来讲，在国民党里面算是呢一号人物啊，总统下来就是他是一号人物，我敢讲，比国民党的立委呢，比国民党的那个党主席可能更犀利、更厉害一点，杀无赦的，就是说他可能呢，在对党务啊各方面，他熟稔度、熟悉度是非常强烈的，而且虽然这十多年来呢，那个有八年来有民进党执政嘛，但是呢他也都一直跟这个前总统呢马英九他们的关系都是非常良好。那基本上的话呢，到底呢他在这个打媒体曝光度还有呢他的防御以及呢攻守上面呢能不能有所突破。我觉得侯友宜如果不改变，他根本很难突破，好不好？是在那个人哦，好不好？就是那个人设上面问题在这里哦，不是金小刀没有能力啊，也不是其他人没有能力啊，是你这个组织，这让人家实在是无力感啊，是不是？连讲话都不会讲，连做人都不会做，你说他要怎么当选啊？选总统啊，我是如果我今天会选总统，我绝对不会像他这样，我低头会弯得更低，头会弯得更，腰会更软一点。讲出口吐莲花的话来，然后呢手握的呢更紧密一点，让人家感觉到你的诚意嘛，完全没有，高高在上，不得了，吓死人了。哎，所以这个金小刀的事情也不用再讲了，为什么？没有用嘛，那操盘没有用嘛，对不对？他民调也上不来嘛，对不对？所以呢后面的问题在哪里呢？现在郭台铭，好，那这个呢我们来看一下郭台铭呢，最近呢，动作频频哈。据党内系统的掌握呢，郭营台面下签了一个新的一批公关公司，新一批公关公司，并有意强化对外发言的系统，同时也不忘向蓝营、民代以及组织动员系统招手征才，尝试挖角具选战经验的幕僚入阵。在全代会前的公开行程也逐步增加，14、15、21、23天呢，更要出席呢董事长开讲，粉丝见面会三场次，分别在高雄、台中、新北登场，步步进逼侯友宜本命区。我觉得他不是光是进逼本命区，他就是呢，在国民党这个灰暗不明的提名制度之下，他已经开始反攻了。他的阵营开始要反攻了，这才是他的重点。好，来，全民征召郭台铭，2024总统大选民调呢？请问您支持不支持郭台铭独立参选？非常支持 12.4%， 支持 23.4%， 不太支持 24.5%， 非常不支持是 17%， 那尚未决定没有意见是 22.7%。 来，这两个加起来有多少？ 12.4 加 23.4 的话是 35.8 哦，有 35.8 人是支持他选总统的。那不太支持，这中间呢还有可能可以切割的部分哦。好，那没有决定表决的还有 22.7%， 如果这 22.7% 有一半以上支持他的话，来我们看 12.4 加 23.4 35.8 再加15就好了，35%，加15%，40%，超过40%人支持他，我相信绝对超过40%人支持他选总统，可能还比我讲的数据要更高，因为年轻人基本上都希望呢改变台湾的政治生态。我问每一个年轻人，25岁到40岁左右的年轻人，35岁以下的，他们都说他们如果郭台铭出来选总统，他们不会去选柯文哲，会选郭台铭。原因在哪里？因为他知道郭台铭可以创造企业王国，他就可以创造企业奇迹。台湾现在要的是企业奇迹，是一个呢让年轻人有未来的奇迹，创造经济的奇迹。我相信他绝对做得到。所以年轻人呢一反常态的，他说如果郭台铭可以出来选的话，他们绝对要选边站。中南部也一样哦，我问了很多很多的人，我相信在民调上面大家呢都非常有感。所以呢，如果郭台铭出来选的话，柯文哲绝对选不上，他瓜分了柯文哲的选票。好，
来，我们来看一下2024大选呢，西卡都的民调，赖清德 29.8%， 柯文哲 24.4%， 侯友宜 15.2%， 郭台铭也没有参选就 14%了。吴华选出的呢有 16.2%。赖清德呢，在这个民调来源是政国会的民调，这个是政传媒的民调。那赖清德有 31%， 柯文哲 19%。所以呢，这两者之间的民调差了 5.4%。这个稍微提升了1点多%。那 15.2%， 这个是稍微平，两个是平的。郭台铭在这边已经跟侯友宜打成平手了。你看到14跟 15.2 是差 1.2%。那但是在这边的话，政国会的来源的话，民调呢是6月30到7月2号，民调已经跟侯友宜不相上下。我相信未来，郭台铭如果真的要搅乱这一次大选之气的话呢，我相信他是绝对有能力的，大家太小看他，国民党也真的太小看他。好，我们继续看。那从上面的图可以看出，上次我有讲过了，所以呢，如果呢知识蓝能够再有所斩获，并不意外哦。郭台铭在浅蓝跟知识蓝上面，我相信呢很多人都愿意支持他，因为台湾经济真的太差了。好，接下来，我想呢，在这样的一个态势之下，越来越明朗化的总统大选呢，我相信大家心里都有一把尺吧。这把尺到底在哪里呢？民进党朋友们也不需要来骂我，讲句真的，我是公允的。赖清德也很好哦，凭良心讲，赖清德有他的优势哦，因为他们党内团结，党内非常团结，他的优势是党内团结，而且呢，职务都差不多分配好了。如果他当选的话，那国民党呢？大家觊觎的什么？我真的不知道觊觎着什么。现在呢，穷又穷，人才这么多，那每一个人都是啊，就是至少门前雪，不管他人瓦上霜，有能力的根本也懒得管了。为什么？要死要活，恁家的代志跟我无关系啊！我有钱哦，我做义工，对不对？啊，我无钱哦，我较省一点嘛吼，我当个装卡吼啊养老，就是安尼，对不对？啊，国民党已经有差不多了。那刚才讲出来哈，这一局再下去的话，国民党就裂解掉了。好，谢谢大家，不要忘记帮海洋老师按赞、分享、开第二下小铃铛。我告诉各位，你们不要在下方留言说：“哎，你好好算命，我就帮你们算好了。”我告诉各位，我从头到尾都帮侯友宜算好了，帮朱立伦算好了。谢谢大家，拜拜。